个皮卡车的事故还是挺严重的，全车没有一块地方是好的。车斗变形了，车门变形了，机盖也变形了。不过我今天不打算修这个车，因为还有一台宝马等着我去维修。这个车发动机坏了，但是小刁师傅他不会修，所以就放着等我回来。我先启动发动机，听一下它的声音。它这个发动机噪音很大，里面有哒哒哒的声音。小兰，我用万智宝检查过了，故障码是凸轮轴位置故障。反正是发动机里面坏了，我们先把发动机拆下来吧。先把车开上举升机，先给它把电瓶的电断掉。这款车的电瓶在后备箱。打开机盖开始拆发动机。休息了半个月，身体也恢复的差不多了。这个空调已经没有冷媒了，全是空气。然后把车顶起来，先拆下护板。可以看到油底壳在漏油。现在把机油放掉。它这个机油很黑，需要换了。然后把排气管拆掉，传动轴也要拆掉。再把车放下来拆轮胎。把刹车风泵用铁丝吊起来。然后把小车车推进来，把固定发动机的螺丝全部拆掉。OK 了，发动机已经掉下来了。小兰，快点来帮我看一下，我的车油耗特别高，而且排气管有股汽油味道。这种情况多久了？我买过来就这样。二手车吗？有没有亮故障灯啊？没有故障灯，有故障灯我都不会买。我帮你看看吧。你这仪表被人处理过，正常来说打开钥匙就会进入自检模式，所有的故障灯都会亮一下，但是你的发动机故障灯没有亮。那现在怎么办？我可以去找他吗？当然要去找他，一个3月税花好几千块钱呢。那你能不能把故障码截图发给我？我现在去找他。拜拜。现在发动机整个都落下来了，打开看一下是哪里的问题。它这个链条好松。先给它把链条拆掉，然后把缸盖抬下来。有2个气缸燃烧不好，烧机油，气门发黑。再检查一下缸套，有一点点拉缸了。先把发动机和变速箱分开，然后把油底壳拆掉。在油底壳里面发现了好多铁屑，还有铁末。过来看，问题找到了。3缸的连杆是换不动的，2缸的连杆间隙很大。把连杆拆掉，取出小瓦。小瓦磨损很严重，都起槽了。现在把活塞捅出来看一下。这个活塞也受伤了，3缸和4缸的活塞环都是口对口，所以烧机油。曲轴也坏了，它这个发动机问题还挺严重的，链条也坏了，活塞连杆也坏了，反正大修治百病。小兰，外面那个长城炮怎么办？长城炮明天再修吧，今天晚上可能会下雨，把它盖起来。那边扯一下，往那边扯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阿兰，我又买了一台事故车，这款车叫长城炮，是22年的，我买过来花费了3.6万。这个车也是刚拖过来的，具体有哪些东西坏了我也不知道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吧。前面机盖和保险杠，左边叶子板，右边的叶子板，右边的前后车门，左边的前后车门，后斗、后尾门，整个车的外观没有一个地方是完好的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发动机，这个车门被卡死了，打不开，后面也卡死了。现在我用切割机把门切掉，这个门还可以修复，我切后面。已经可以看到锁块了。现在就用螺丝刀把那个锁扣按进去，门就可以打开了。里面的内饰板已经粉碎了。
先把车门拆掉吧，后门拆掉之后再把前门拆掉。前门的锁柱也是看不到，用千斤顶把它顶出来一点。可以看到锁柱了，用电锯把前门的锁柱切掉，门就可以打开了。现在再把前门拆掉。机盖拉开看一下，哇，这款车居然还是柴油发动机，柴油的发动机动力大。先给电瓶搭个电，红色夹正极，黑色夹负极。打不着，打不着最好修了，用万车宝电脑给它检测一下，把万车宝插在车上，然后添加车型。添加成功了，2022款 2.0T 柴油版，然后点这个立即检测。小兰，这个是柴油车，万车宝也能用吗？可以的呀，08年到22年的汽油车，或者是12伏的柴油车都可以用的。我的天呐，有26个故障，点开看一下。第一个氧传感器故障，第二个燃油温度传感器故障，下面还有一个低燃油压力被迫限制功率。先维修这个故障，低燃油压力被迫限制功率，把油管拆掉看看会不会喷油。小丁，帮忙去发动一下。好。高压油轨不喷油，燃油压力一点都没有。我现在给油泵直接接2根线，有油肯定就打着了。现在试试，把电瓶正负极接上，漏油了，有地方在漏油。拿下去看看是哪里在漏油。它这个油水分离器破了，应该是叉车插的。我找一颗螺丝给它堵一下，这颗螺丝应该就差不多了。好了，现在试一下，再检查一下电瓶，没问题就可以发动了。哇，没想到真的打着了。先往前开一点，再往后倒一点。小兰，你快过来看一下，我们这个货车熄火就打不着了。我来试一下，熄火了打不着，这种情况不是最好修的吗？启动没反应，喇叭是正常的。你有没有用万车宝检查过？货车万车宝也可以用吗？这个是汽油车，只要是汽油车都可以使用。你先用万车宝检查一下吧。检测出来一个故障，系统电压低。我找到问题了，就是电瓶坏了，就是这个电瓶桩头腐蚀了。小丁，你去修那个车，这个车我来修。它这个电瓶桩头腐蚀都将近一半了，先把电瓶桩头打磨干净。打磨好之后，准备用焊锡浇筑。我用铁皮做了一个模具，刚好可以套在电瓶桩头上面，把它拧紧。好了，现在就可以浇筑电瓶桩头了。小兰，这辆车不踩油门打不着。不踩油门打不着？我来看看。确实打不着，用万车宝给它检测一下。把万车宝插在车上，添加车型，添加成功了，2007款的现代，点立即检测。确实检测出一个故障，故障码是怠速控制系统故障，结果出来了，是怠速马达坏了。你去把怠速马达拆掉，看看是怎么回事。我切了3个没用的电瓶桩头，给它融化一下，等会倒到模具里面让它定型。把融化的锡倒进模具里面，
撒点水让它加速冷却一下。已经冷却了，把模具拆掉。还是挺牢固的，就是有点高，给它打磨一下。好了，现在用万用表测量一下电压，电压有点低啊，只有9.68伏。现在给它充一会儿电，大概10分钟就好了。电瓶已经充好电了，现在装回车上测试一下。抹一点黄油，防止下次再腐蚀掉。然后把电瓶装头装上，螺丝扭紧。上车可以发动了。OK。小兰，怠速马达我拆下来了。